大家好，我是张大哥。今天大哥要维修的是这部宾士 W126 300 SEL 的车子。目前这部车子，我们看到这部车子是1987的车子。从行照来看，它已经10年，7年，从100年到现在，就是停牌，那到现在发不起来了，也就是说，它将近有7年的时间都没有发动。那它是从台中被拖过来的车子，我们来看一下它车内，哇，都是灰尘，也就是说。从这上面看出来，它有将近7年的时间都没有发动了，那当然发动不起来。那这部车子，从台中拖过来要张大哥来发动。发动之后呢，试车 OK， 他可能还要再坐拖车回去。那这部车子其实有发了一点小插曲。也就是说，因为他来的时候，拖吊车拖过来的时候，他是没有牌，没有含大牌的，然后结果呢，一不小心，在张大哥停的这个公有停车场就被拖掉了，那违反了，道路交通处罚条例的第12条第4项，也就是说，无牌照车辆停放于道路两旁，罚款好像是5400。所以说以后有车子要找张大哥处理的话，请记得，如果坐拖车来的，请务必挂上2张大牌，以免再造成这个无谓的困扰。现在大哥已经把引擎盖打开了，我们从这引擎的外观可以看得出，它几乎是。如果按照行照上面的最后的验车日期是100年，民国100年，那今天是107年的11月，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部车子是没办法发动了。其实刚刚张大哥有大概试发了一下，是发不起来，好像有喘气，但是事实上是发不起来了。那我要怎么处理呢？第一个，喷油盘要换掉，然后喷油嘴，4支喷油嘴全部换掉，火星塞换掉。那等引擎发动之后呢，看它是不是还有其他问题需要再来处理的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哇，这个肯定是应该有7、8年，7、8年没有被使用过的痕迹了，好吧？张大哥就开始工作。张大哥已经把这个喷油盘拆下来了，那下一个动作就是要开始拆除这个喷油嘴。这6支喷油嘴全部要换掉，然后喷油盘上锁换新。等我们回装好以后来试车，再来看是不是还有其他的问题。现在已经把这部 W126 300 SEL 的这部车子已经完修了。火星塞的部分。它原来车子来的火星塞6支火星塞都已经换新，但是它火星塞的编号是用错的。我们现在有看到，在水箱这个位置，这边有欧规都有写，火星塞编号是 H8DC0 或是 H7DC0，但是这部车它换的火星塞是 HR7DC，有多个 R， 就是代表电阻。那火花当然会减弱，那所以说它的整个电系的部分、点火部分算是中等，算是中等，但是还是一句话，没有影响大局。那再来，你们有看到张大哥已经把
喷油嘴就全部都换掉了，6支喷油嘴全部换掉了。那喷油盘，我们看喷油盘状况很新，因为这喷油盘的部分是已经整修过，当然看起来很新。那再来的话，它的残压阀张大哥校正过了哦。那再来，它的油压调整器是 OK 的，并没有漏油。那至于说系统残压哦，系统残压是普通。那普通的话是代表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蓄压器的部分，后面的蓄压器状况也是普通，但是当然能换最好，不换的话也是 OK， 还是没有影响大局。那再来的话，这个是空滤的那个的橡皮座哦，2个都换掉了，因为这2个空滤是靠3点，这2点还有这1点哦，3点支撑，所以这2个必须换新。那反正这部车到时候还是要坐拖车回去的。那现在张大哥就再把它发动吧，这算今天的第1次发动。我们到车面来。OK， 现在的水温，引擎红火，现在红火了，红火水温是室温在40度以下。好，张大哥现在要第1次点火了，冷车第1次点火。我们看一点就着了。我们看到它现在在怠速在1000，因为它是有那个冷车的关系，冷车怠速它会增速。OK， 我们现在到室外去。我们看这个电流。这个电压是那个怠速马达的电压，表示说它现在是怠速马达是在工作当中。那现在还在冷车状态，张大哥就稍微等一下，让水温上来以后，我们再来做提速的动作。我们现在这个角度看不到，因为也就是说它的那个水泵浦那边在漏水，把它拿起来。水泵浦在漏水，我们看到水泵浦在漏水了。OK， 好，这个要处理，否则是没办法行驶的。OK， 我们等水温到了工作温度，我们再来做加速的动作。目前水温已经到了40多度了。好，张大哥试着加速。这引擎加速起来还算顺畅。好，现在水温已经到了快80度了，60多度。OK， 我现在把引擎关掉。好，发动。我这1点就着了。好，我们在引擎关掉。不踩油门的状况之下了。OK， 好。这引擎目前是完全在健康的状况之下。我们现在可能排气管末端已经有一点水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排气管末端有水了。
因为今天白天天气很热，所以说不太容易看得到它的水，我们也看到它有滴水了，代表说这个状况是非常好的。我们再来回到引擎室这边来看，整个状况是就在正常范围，油压也正常。好，我试着加速。感觉上引擎状况还不错，擦压阀也没漏，然后蓄压器油压调整器也是 OK， 怠速马达有电压还在工作当中，现在我通知这车主，然后尽早赶快把这部车把它载回去，完成交车的这个程序。好，张大哥今天的报告到此结束了，这部车也要可以完成交车的动作。